首届欺师灭祖，不敬尊长；二届恃强欺弱，擅伤无辜；三届奸淫好色，调戏妇女；四届同门嫉妒，自相残杀；五届骄傲自大，得罪同道；六届见利忘义，偷窃财物；七届滥交匪类，勾结要挟。好啊，虫儿。事情办完了。他虽然变成这个样子，但是忘记了痛苦和仇恨，也未必不是件好事儿。这位林公子也是个命苦之人，不如将他安置在通元谷中，让他每日受到佛光梵音沐浴，来洗涤他的罪孽戾气。这是个好办法。只不过这样一来，就要麻烦不可不借了。啊？哦，啊，行，我倒没事，这样也挺好。反正现在通元谷就剩我一个人，让他陪着我也不错。日月神教，文成武德，泽备苍生，东方教主驾到！日月神教，文成武德，泽备苍生，东方教主驾到！东方不败什么时候成教主了？他不是武功尽失了吗？
我去看看。东方教主文成武德，千秋万代，一统江湖。东方教主文成武德，千秋万代，一统江湖。东方教主有令，五岳派掌门人及门下诸弟子，齐赴朝阳峰10楼相会，无奉号令者，格杀勿论。华山最高的3座山峰，东峰、南峰、西峰，东西2峰最高，东峰就叫朝阳峰。东方不败选在这儿，跟五岳剑派会面，这是要让群雄朝拜他的意思。五岳派除了衡山派以外，都死在了思过崖之后的石洞中，而衡山派弟子又都困顿不堪，我怕兵来将挡，管他呢，走。令狐掌门，请一旁就坐吧。不必等了。其他4岳的人都死在思过崖山洞了。此话怎讲？快跟上！我叫此番师大，不敢不见。你带叶林他们先下山避避风头。是。爹，那你呢？烈虎兄弟和仁丹小姐孤身犯险，我要去接应他们。我与你同去。我也要去，我们也去。胡闹！你们是衡山派最后的希望，怎可任性妄为？娘，事不宜迟，快下山，走！哎，是。娘，走，快走！走吧，赶紧走，走，快走。走。唉，全都死了，还真是索然无味啊。我爹待你不薄，你为何要恩将仇报？待我不薄，东方家断子绝孙全拜他所赐。我布局多年，培养杨莲亭，让他们父女相残。那场好戏还真是精彩啊！哼，可惜你没看到。人老贼已死，现在只要杀了你，人家便也可以尝尝断子绝孙的滋味了。冤有头债有主，你和任教主的恩怨，却连累了这么多无辜的性命，这不是邪魔所为吗？幼稚！现在还说什么江湖纷争，在我眼里全都是狗屁。我费尽心思练成神功，为的就是要保天下苍生一个太平。口是心非啊！你不信？我先后诛灭少林和武当，今日前来，便是要将五岳剑派一网打尽的。你连少林、武当也
方正和冲虚冥顽不灵，可惜年事已高，不懂得变通，已经接近伏诛了。令狐冲，你我相交一场，本座不愿与你刀剑相向。衡山派就此归顺于我日月神教，如何？当日我救你啊，本意是想让你与蓝姑娘退隐江湖，没想到你丧心病狂，祸害江湖。敢问你现在的样子，跟走冷禅岳不群有什么区别吗？我一念之仁，酿成大错，连累了少林武当数百条性命。令狐公子，我来啦！今日我要杀你们，易如反掌。不过日后传到江湖，又说我暗设埋伏，以大欺小，以强示弱。令狐冲，我与莹莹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你也曾救我性命。本座许你回衡山派精进武功，1个月之后，在黑木崖一决胜负。好玩意儿，哎，快过来看看啦！哎，能来的北望的各位客官看一看，全是洋玩意儿，全是西洋的好玩意儿啊！火铳、洋炮、洋火药，快过来看啊！快过来看！哎，快过来看！这是上官长老从扶桑国商人手中买来的火铳，专门给我防身用的，威力比你们高手发的暗器还要厉害呢。这位大侠，你长得很像一位消失的武林高手，不知尊姓大名？在下姓梅，驼子不过是个江湖卖艺的，大侠2个字，我可不挨边儿啊。梅，敢问这位姑娘有何贵干呢？梅大侠，我对你这些西洋把戏有些兴趣，不知能否告知1、2？姑娘请。
我这几天各位兄弟，东方不败犯上作乱，你们还要为他卖命吗？教主武功盖世，各门派早已俯首称臣。识相点儿，投降吧。多说无益。手底下见真章吧。烈虎兄弟，快，烈虎兄弟，你们先走，这儿交给我们。
东方不败。你们来的比我想象的要早。我从未如此迫切的想要杀一个人。憎恨真的让你变成熟了。我只是想替死去的人讨一个公道，为武林的未来搏一个太平。切，虚伪。辟邪剑谱。哼，葵花宝典和辟邪剑谱本来就是上下部，你要小心。看来我高估你们了。令狐大侠！令狐大侠！令狐大侠！东方不败，你气数尽了。就凭你们，
没事吧，冲哥？这便是你们所找的葬身之地啊。我身负葵花宝典、吸心大法、辟邪剑谱3大奇功，普天之下有谁是我的敌手？哼！连你也要与我为敌？多行不义必自毙，怨不得旁人。我在你眼中也不过是蝼蚁之辈。
死到临头了，还嘴硬。你们以多欺少，令狐冲还不是死了？如今剩你一人，还能掀起多大的风浪？是吗？每个人都有他生存的意义，而我的使命就是带你命赴黄泉。哎，你看啊，我俩口味都这么像，你爱吃这个是吧？我也爱吃这个，所以啊，我俩就是天生一对儿，注定是一家人。我陪你一起。走。教师生蓝长老。换血大法果然神奇。蓝教主的大恩大德，东方无以为报。干脆，你跟我回五毒教，我把五毒教教主之位给你，你带领五毒教，打开江湖新局面。正所谓儿女情长，英雄气短。如今东方大业未成，实在不敢提及儿女私情，怕是若心中有了牵挂，便会被敌人寻找破绽。东方不敢接受姑娘美意，还望海涵。你今日不愿意娶我，不要紧，总有一天，等你大业功成，知道我的好。
好曲，好曲，真有一番晴空一碧万里无云的大气象。我以为你是不懂音律的。小子的确是不懂，只不过听到姑娘雅奏，没打扰你吧？既然能听出我曲中之意，资质倒不错。姑娘见笑了，姑娘琴艺甚佳，实在令人羡慕。你想学琴吗？校园相信举行离人游，花烛灯影残旧，行走和空空，小心渐渐依稀情深幽。浪淘沙，风铃沙，煮酒一杯情思量，奈何他却身披铁甲黄沙。镜中花，绣菊呀，儿女如岁梦牵挂，前世今生许你的浪迹天涯。什么是江湖？人即是江湖，恩怨即是江湖。它可能残存着侠义、柔情和善良的旧梦，但终究不过是一场梦，宛如过眼云烟。唯一能够长存人心的，或许就是人心的温暖与善良，或许就是人格的平凡与伟大，或许就是那一曲琴箫和鸣的笑傲江湖。